太阳王方国珍在梅花圈中口出狂言，用画杆描金戟一指：“哎，朋友，报名赛战，你是谁呀？”下场的人一阵狂笑：“姓方啊，不认识我，我是安徽人呐，姓姚，我叫姚猛，外人送号飞叉将军。”我说方国珍，一笔写不出俩武林来，练武的人都离不开这一套，是方才你的口气也太大了。你首开气门，你就能镇住武科场吗？本来我不想跟你动手，我听你说话太狂，我教训教训你，叫你知道姚猛的厉害。说实话，这飞叉将军前后把一合，哗，分心就刺。方国珍啊，那是久经大敌，掌中这条画杆描金戟，非是等闲可比。再看他一不着慌，二不着忙，两只眼神盯住了烈焰苗，离这胸口不太远了，他身子突然往旁边一闪，苍啷一声，烈焰苗挑空了。他这大戟使了个海底捞月，往上一架，看着把烈焰苗给崩出去了。方国珍一涮手，用大戟的戟转奔姚猛的太阳穴便拍。姚猛使了个锁梗藏头式，这戟转没拍中，二马盘桓，兵刃并举，就站在了一处。姚猛20多岁，英雄出于壮年呐，血气方刚，有这把力气，五谷烈焰苗使得也非常熟练。就见寒光闪闪，插盘子响着，是滴水不漏啊。方国珍久经大敌，身经百战，能怕他吗？这条画杆描金戟舞动如风，两个人打了个棋逢对手，天下举子看着无不喝彩，连武殿长胡德海、朱元璋、郭英也不住的点头称赞。30回合没分出胜败来，正好这时候二马一错蹬，就见方国珍把大戟交到左手，在鹿皮套里头探右手，拽出4楞银装锏。这银装锏呐，是短家伙，一对在鹿皮套里头放上，不到迫不得已的时候，方国珍不使用。这是长家伙之中套着短家伙，出其不意，攻其不备，全凭着手疾眼快。这一错蹬呢，两人挨着最近，短家伙可以够得上。方国珍把4楞银装锏拽出来，轮动右臂，反足了力量，这家伙奔飞叉大将的后脑便撒。姚猛知道上了当了，一听后边恶风不善，再躲已经就来不及了。姚猛把牙关一咬，眼一闭，干脆我把这脑袋我得闪开，肩膀往上一端，脖子往里一缩，这叫恐背躬身式，把脑袋躲开，后背交给人家。银装锏正拍在眼心镜上头，耳轮中就听见
没有盔甲，这个人当场就得没气儿，非打个骨断筋折不可。要怎么古代当大将的顶盔挂甲有什么用？就是防备兵刃，保护身体的，真起了作用了。眼心镜扛了这一下，那人也受不了啊！不敢姚猛打的眼前一发黑，把嘴一张，一口鲜血喷出来了。这口血也能有50cc。姚猛觉着眼前发黑，哎呀一声是拨马便跑，逃出梅花圈。方国珍高兴，把4领银装眼装到鹿皮套里头，马围着梅花圈转了2圈，诸位，大家看见没看见？方才我打的那个人姓姚啊，安徽人。要说这位英雄有没有能耐？有，不过得跟谁比？要比别人可能他是英雄，要跟方某比，他可差的太多了啊！您瞅刚才我那招打的多漂亮，那可有个名叫凤凰单展翅。您看我打的招多漂亮，多美！您光看着漂亮，您知道我背地下了多少年的功夫啊！要说我手狠一狠，姓姚的这条命没了。因为远日无冤，近日无仇，都为国家出力报效，都想当状元。我手下给他留情了，使了1成劲儿，就把他打吐血了。我看呐，你们要没能耐的，干脆别下场。阴天下雨你不清楚，那么有多大的本领你不知道吗？我还请一位哪位下场？要没有下场的，这5状元可就是我的了。这人一说话一点知识都没有。您听着方才说这话，自夸其德，老王卖瓜，自卖自夸，很多人都不爱听。有不少人就准备兵刃，打算下场会他。正这时候，有人高声喊喝：“来，方国珍，少他娘的吹牛，爷爷到了！”有一个人是部下的将官，来到梅花圈，用掌中冰铁大棍一指：“姓方啊，你先等着我，标明挂号回来，我把你拍成肉饼。”这人是2条飞毛腿，赶奔官武楼，标明挂号。经过妥妥的允许，2次来到梅花圈。方国珍一看，在面前站这条大汉，平顶身高，9尺8厘，宽肩膀，细腰梁，腰里头扎着香牛皮的板带，下面是大叉蹲裆拱兔，蹬着一双薄底靴子，周身穿青，遍体挂造，勒着狮子汗，掌中一条冰铁大棍。这张脸如同姜黄，2道8字眉，一对大眼睛。别看小伙长得黑灿灿的，叫黑翠儿，长得5官那么英俊，说话的声音也洪亮。方国珍上一眼下一眼看了半天：“你叫什么名啊？”“报名在账。”这个人闻听把眼一瞪：“我是湖北襄阳的人，姓赵，我叫赵林，外号人称铁棍将，也招棍。”
部下的将官他就往空里头纵啊，双脚点地，旱地拔葱，噌蹦起了5尺多高，双手抡棍是搂头便砸。方国珍明白，锤棍之将不可力敌呀，凡是使棍的使锤的，这样人准保有力气。一看棍子下来了，他把马往旁边一拨，使了个单臂拉弓式，往外一推他这条棍，就这一下兵刃接触，震得方国珍两臂酸麻呀。咱们书说简短，一个马上一个部下，二人是站在一处。方国珍偷眼观瞧，这使棍的赵林可挺厉害的，身形柔柔来回转动，有时候在马肚子底下来回直钻，这要叫他给钻上，我这条命就没了。方国珍一想，得了，我别这么冒险，用巧计赢他，唰，虚晃一招，拨马就走。使棍的赵林不服，在后的抡棍就追。方国珍在头前跑着，这可是假的，仰拜诈术，马往前面走，眼往后头盯，他偷眼观瞧，追来了。姓赵的，你这条小命就给我逮这儿。冷不丁一抬腿，咔，把大戟挂住，在走兽湖玄天带是抽弓搭箭，这弓箭的东西可厉害，咔吧一声扣满弓弦，冷不丁一翻身叫犀牛望月，连招家伙啪人，这一箭奔赵林便射。赵林呢也夹着防备呢，可不知道方国珍使用弓箭这么熟练呢，冷不丁见人家一转身，箭就到了，吓得赵林一闭眼往旁边一甩身，躲着慢一点，这箭来的太快，正射到嘎吱窝这，因为他没有甲胄护身，这一箭射得格外深，钉进去只有3寸，把赵林给疼的，哎呦，大棍落地，他忍着痛把剑拔出来，闹了半天是一支带钩的剑，还震出一块肉来，足有1两啊！把赵林疼得哇哇暴叫，把剑扔到地下，是提棍便跑。方国珍连胜2阵，更找不着北了，把这张嘴咧着，没有耳朵挡着，能咧个转圈儿，眼望着天下，高声喊喝：“众位，牛可不是吹的啊！看见没？又胜了1阵。身为大将，不但说跨马抡兵刃，征阵2军阵，弓刀石马步剑的样样精通，18般兵刃的样样皆晓。您看刚才我射的怎么样？使的那招叫犀牛望月，您看那姿势多漂亮！我的箭是百发百中。有人说你也没把他射死，那是我手下给他留情，多少得给他放点血，让他知道厉害。哪位还过来？要没有过来的，武状元可就是我的呀！他是越发的猖狂。正在这时候，又有人高声喊喝：“方国珍，料等片刻，毛家会你。”有一匹战马如同闪电一般赶奔观武楼，来到楼下，
咯噔把四将带住，飞身跳起来，戳刀拴马，提带撩袍赶奔楼上。等这个人一出现，妥妥老太师就注意了，发现上楼挂号这个人身高9尺，细腰炸背，面赛银盆，两道黑针针，八字利剑眉，一对俊目，准头丰满，四字阔口，三绺的墨染，黄澄澄的金盔，9寸8炸的金甲，外罩素罗袍，腰悬宝剑。这个人稳如泰山，举止不俗，人们就对他注意了。有人偷偷的告诉老坨坨：“太师，你认得他是谁吗？”他是谁？哎呀，这家是江西九江的人呐，姓陈，叫陈友谅，自立为南汉王，手下光军队有10几万，那是咱们朝廷的死敌。这小子就是陈友谅。老坨坨暗中一咬牙，怎么陈友谅也来了？心中又激动又恨。心说话，这个陈友谅屡败官兵啊，我曾派人赶奔九江围剿于他，哪一回都是大败而回。没想到你也来夺状元，哈哈！你来到我们五科场，你还活得了吗？要这么看起来，今天下场的人不但是方国珍、陈友谅，还背不住有更大的大鱼。我主天子有洪福把这些乱民贼子全都骗进五科场，今天我叫你们南妥公道。妥妥是这么想的。这时候南汉王陈友谅见了元顺帝之后，来到妥妥的面前一跪，准备挂号。老妥妥仔细看完了，点点头。陈友谅在，看你堂堂一表，果然有英雄气概，去战方国珍。如果你大获全胜，你就有5状元的希望。听见没听见？多谢老太师借您吉言，下场去吧。遵命。南汉王陈友谅下了观武楼，来到战马的近前，抄刀上马，赶奔梅花圈。等他跟方国珍一见面，方国珍的脸往下一沉呢，不高兴了，因为梅花圈里的就他们俩，如果小声说话，别人听不见。方国珍的马往前一凑，端着画杆瞄金戟，这不是王兄吗？你怎么下场了？陈友谅手端大刀，哈哈哈哈哈！贤弟，我怎么就不能下场呢？方国珍一拨了脑袋，王兄啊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想当初你在九江开会，你怎么说的来着？你这不是背信弃义吗？陈友谅听完了，一拨了脑袋，方国珍，你别往下说了，功名富贵没有让人的，我这么做，我怎么叫背信弃义呢？书中代言，他俩说的是什么意思呢？为什么方国珍要质问陈友谅？原来这里边有一段隐情。在第一天咱就讲过，元朝末年，天下是刀兵四起，
有很多的农民起义军自立为王，还有很多的商人也领了一伙人造了反了。这个南汉王陈友谅是打鱼的出身，后来在九江一带组织义军，就成了南汉王。在这些反王之中，可以说首屈一指，势力是最大的。因为呢，兵多将广，就有号召力，其他的王子呢都跟他处的不错。自从元顺帝的皇榜发出去以后，陈友谅在九江召开了个联军会议，台阳王方国珍也参加了，什么苏州吴王张士诚、徐州王李春、徽州王左军弼、上梁王韩瑾、下梁王韩达都参加了。那时候陈友谅就当众宣布说，元顺帝这一次加了个恩科，要说叫咱们夺状元，又说赦免天下不究既往，可能背后有什么阴谋诡计。不过呢，咱们应当赶奔燕京城，到那看看，能把武状元得过来，掌握了兵权，再反对元顺帝推倒元人，不更方便吗？如果夺不来武状元，我们也看看京城的动态，联络各地的友军，对我们也是有利的。大家都挺同意。后来陈友谅就主张，如果要是夺状元的话，我们自己人不打自己人。比如今天我们参加会议的人，有一个下场了，第二个就别下场。咱不管是谁，谁得了状元不都是好事吗？假如说我们自己的人失败了，被人家给赢了，我们可以下场。总而言之，一个目的，就这武状元不能落到别人的手里头，我们这些人谁得着都行。大家是一致通过，方国珍双手赞成。你看今天方国珍连胜了2阵，本来打算跟别人动手的，没想到盟主陈友谅是赶奔方国珍。